花莲太平洋公园南滨游乐场去年年底开放启用之后，就成为了不少家长带着小朋友出门游玩的首选之地。不过近期内却出现了有高中生甚至于成年人偷窥和孩童征用器材的情况，造成了部分毁损。对此花莲县议员魏嘉贤除了是到场现勘，也呼吁家长们务必要留意孩子的游玩安全，避免意外发生。花莲太平洋公园南滨游乐场从去年底开放启用之后，就成为了不少家长带着小朋友出门游玩的首选之地，但近期却出现有高中生甚至成年人会有与孩童征用器材的情况，还造成部分损毁。那在日前有非常多的家长来跟嘉贤这边来做相关的陈情，那今天也邀请了我们建设处还有相关的游具厂商来到了南滨公园太平洋公园的南滨公园来这边来做相关实地会勘。那原因就是很多家长在反映有一些游具的使用，还有一些青少年会来这边来一起来玩这样子的一个游具，造成很多小孩子在玩乐的过程里面可能会有一些安全上的疑虑。那我们还是要再次呼吁很多的一个青年朋友还有一些家长，在孩子游玩游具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到安全使用规定。那每一个游具在基本上以花莲县政府或者是花莲市公所开放的公园里面都已经经过场域跟游具的认证，基本上是绝对是安全没有问题的。但是在使用过程里面如果是不当使用，有可能造成孩子受伤。为了保障孩子们的安全，魏嘉贤除了提醒家长要谨慎关注孩子在游玩时的行为，也要求花莲县政府建设处加强对儿童游具的检查和维护，并将各游具注意事项的告示牌能用较显眼的配色来提醒大家，希望前来游玩的民众能多加留意游玩的年龄限制与器材的使用方式，以免造成危险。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